影，少年的眼多坚定，无数个黑夜曾幻想见面，颤抖的手在练习，怎么才能拥抱你，绚烂的玫瑰我才能缺，阳光会洒在大地，穿过绚烂的四季，我一定要见到你，我一定翻山越岭去见你，在一个不知疲倦的年纪，用力的抱住你，呐喊着告诉你，你对我到底有多重要。你好，请问东方到博文的航班到了吗？已经到了很久了。谢谢，不客气。不用去安然，你回来了。对不起啊，我是真的想要给你安排惊喜的，我都怪我，我没有算好时间。我没有安排，没关系啊，你回来就好了。那。